大家好，咱们本期的主题是天然青霉素找到了，那每天一杯，肺结节、肺癌躲着走。随着工业的不断发展，水污染、空气污染、食物污染等污染种类越来越多，因为污染导致有害气体长期被我们吸入到肺，对肺造成了很大的损伤，并且部分人群习惯吸烟，吸烟产生的有害气体也会对我们的肺部造成损伤。人体的肺部是很娇嫩的，保护不当很容易受到伤害。那么当肺部有问题时，身体会出现哪些表现呢？这里是个知识点，请给我点个一圈三连。首先第一呢是胸痛，因为肺部位于人体胸腔当中，所以当细菌入侵时，胸口就会明显的疼痛。那第二就是胸闷，因为肺部细胞受到伤害时，免疫细胞就会聚集到被伤害的地方，从而增加肺部的负担，造成气管的堵塞，就会出现胸闷甚至是呼吸困难的情况。那第三呢就是咳嗽，咳嗽其实是肺将毒素排出人体外的方式。爱咳嗽的人群大部分都是老烟民，而导致肺病最直接的原因就是吸烟。临床资料显示，患肺癌的人群中有80%都是经常吸烟的人。那你们知道吗？做饭时所产生的油烟也是导致人体患上肺病的元凶之一。由于厨房空间密闭且狭小，所以厨房是室内空气污染最严重的地方。厨房里的污染源主要来自以下两个途径。那第一个是煤气或者天然气当中释放的二氧化碳和部分未燃烧充分的一氧化碳。第二呢是在炒菜时高温下产生的油烟，比如挥发性的亚硝酸，这些都可以导致肺部细胞突变，因此呢这种物质也被称作致癌物质。第三就是空气当中的灰尘，其实在空气中有非常多肉眼看不到的灰尘，这些灰尘如果被吸入到我们的肺部，那么对我们的肺部造成的伤害非常大。我们应该如何保护我们的肺部呢？那遵循以下的3点，肺病就会远离你了。首先第一是运动，运动可以促进呼吸，使肺扩张，增加肺活量，所以日常生活中呢一定要坚持锻炼。第二是多喝水，多喝水可以使我们的肺部保持健康湿润的状态，也可以提高人体的新陈代谢。但是我们怎么样去喝也是一门学问。在查阅了大量的中医古籍后，在李时珍的医书《本草纲目》中找到了记载，那就是将胖大海、菊花、罗汉果、决明子、甘草还有枇杷叶等食材放在一起冲泡，就能够起到润肺、养肺、生津止渴、保护喉咙等功效。那胖大海非常常见，能够起到止痛、消肿、养肺、润肺、利咽的效果。那金银花呢是可以清热解毒、清理肺部毒素和垃圾的，同时呢还能够滋润肺部。而枇杷叶可以止咳化痰、清肺降气，而甘草呢可以止咳平喘、化痰解毒。我们可以将上面提到的每一味食材经过杀菌、加工、研磨之后，按照合理的比例来做成小包。切记不要直接将食材进行熬煮，将配置好的小包茶饮冲泡5分钟以后呢，就可以饮用了。那很多人现在都在喝胖大海的茶饮，有的人自己在家里搭配之后，感觉喝完效果不明显，因为单一的胖大海不经过科学配比，喝了之后不会有太好的效果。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根据每一味食材的寒热性以及它们不同的药理作用，将食材科学的配比，让寒热中和，才能适用于不同的体质和人群。那如果自己觉得麻烦的朋友也建议选择一些配比好的成品茶饮，方便高效，能够有助于提高身体的免疫力和代谢功能。那第三呢就是少抽烟了。长时间抽烟，烟中的有害物质会使肺失去弹性，肺功能呢也会下降。第四就是少去灰尘大的地方。如果经常去尘土大的地方，那么对我们的肺部会造成不可逆转的损伤。好了，以上就是咱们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对你有帮助，可以关注我，我们下期再见。